对工作有帮助吗？一阵静默，来，我们慢慢看哦，为了要这个课让大家不要睡着，真的使尽洪荒之力这样子。对，有用社群媒来有大家有用脸书吗？社群媒体吗？应该都有吧，大家都有吧？哎，我发现你们现在有人跟我不是脸书好友。来，有用 LINE 吗？有吧，Gmail 有吧？来，接下来就不一定了。但是你们有没有用客户管理的系统？有吗？举手。虽然我不能把你们放出来，大家应该都有吧？然后没举手是没有客户还是没有管理？都没有。都没有，都没有啊？对。有助理吗？这个可能不一定会有哦。但是等一下我会告诉大家，其实你们都有，只是你们的客户管理系统是哪一种而已。哎，是哪一种而已。好，所以这里跟我们工作上，等一下有一些东西是人家整理的，但是我把我觉得我比较重要或者有可能踩到的雷，我把它列出来。来，用社群媒体可能会犯的有人列了10点，密码很烂，这有可能啊，但是我不知道你们面。来，隐私设定这里，刚刚那个手机掉了，是不是因为它的隐私？我们这个行业比较特别，因为我们又希望客户在网络上找得到我们、看得到我们，但是再怎么样拿到一个平衡点。刚刚那个手机掉了，就是你的生日啊，你很多东西，哎，脸书人家点进你的账号，看得到你的朋友是谁吗？那个可以开，可以设定开或不要开的嘛？好，那有的会就会看到你的朋友是谁，就说啊，打。如果像刚刚那个 Netflix 那个手机掉的那部电影讲的，他如果看到你，让他知道你的朋友是谁，就假装是你的朋友某某某打电话给你。好，来这里红色联动不明，这个是我比较常看到的，包含你自己小朋友或者是我太太，有时候我看，你的手机按到什么东西，你同意用脸书登录或者是授权的。你就联动到这些东西，甚至你们常常在做一些心理测验，那个有的都要很小心的哈。来，点到不明，这个大家都会看到。来，你们有开这个吗？知道什么是双重验证吗？知道，有开。好，等一下再告诉大家重要的，不是可能那个课会在下一周哈，会在下一周。使用未加密 WiFi，现在大家网络应该是都有吃到饱，可能比较不会乱连 WiFi 的，不然这初期也是很多问题的哈。来，没有更新啊，来。不当分享资料是我们比较常犯的错，有时候以为我们遮好各自的，但是你有一两个地方没遮到，我也有发生过哦。或者是有一些客户他不太喜欢这样，但是辗转我们以为我们都处理得很好了，大家看不出来，就转了几手被客户知道的哈。加到不转明的错社团群或群，主，刚刚有人转错群主，有声音转是发转错群主啊。哦，转做群主哦，转做群主。在 LINE 那边比较多，好，转做群组在 LINE 比较多，好，来忽略登出跟有时候没有把它，只是把它关掉，没有登出，这个也是要注意的。红色是我觉得我们自己在这个行业比较容易犯的错，好，这是用社群媒体，用 LINE 的一样，还有几个双重验证啊，来转做群组在这边，好，这个也有发生过，加好友的时候头贴跟那个你们有遇过那种你们的朋友说：“我手机坏了，然后重新加好友，换手机没加到，通讯录不见，赖坏掉不见，重新加好友吗？有遇到吗？你们会求证吗？”我偶尔会遇到，我通常会用电话或者是用脸书的 message 再 double check 一下，刚刚这个说换账号的是不是你或者什么的？对。好，其他的这个知道这是什么吗？用 LINE 大家知道地震对不对？还是我又是地震症候群，不是地震？来，你们用 LINE 有用这个吗？点对点加密技术吗？不知道哈，我等下跟他，我画黄色，我猜大部分人不知道。等一下我会跟大家讲。LINE 的群组哈，还有官方账号的诈骗，这个是人家整理了10个。好，可是黄色这个是应该是。我猜大家不知道，你们可能用了不知道，可能没用也不知道。来，在这边，这在 LINE 的里面，它有一个说明，
他在应该在七八年前就做这件事情，我当时很快就开启了这个设定啊、哦。好，如果你的开完以后，你应该会在 LINE 看到这样子进阶加密讯息，会有一个这样的。好，告诉大家从哪里开啊、哦？这是 LINE 的官方的说明哈、哦，安全的聊天环境，什么是这个说明啊、哦？来，这个是一个。好，就是开起来会长这样。他那一段文字在说，他是聊天的讯息，套用点对点加密技术，什么意思呢？你今天从 A 传到 B， 它是加密以后传过去再解密的，所以中间的过程，人家就算截取了中间的讯息，也不知道在讲什么。或者你的讯息是不是发你发 LINE 的时候，他是不是也会占 LINE 是不是会有你的文字？他不是告诉你说什么密码账号不要在上面发，因为伺服器上会有嘛。那你如果加密用打开这个功能以后，那个存在伺服器上或者在传递过程中间的，只要还没有到对方那边，都是加密的状态，它是看不出来的，看到的是乱码，是密码。在 LINE 的设定里面，隐私设定这边，好，都是加密的，只有收讯端。但是缺点就是，如果那个他说你们如果换账号的时候，假设那个对方过去旧的那种加密的讯息，如果没有你没有再开启的话，他也读不到哦。在隐私设定里面，你们可以去找这个，我建议要开起来，这样中间就算你的资讯有被截走，密码账号，因为你们一定会跟客户拍什么东西，拍叫客户给你身份证啊什么这些有没有啊，问客户你的个资，叫他拍信用卡、啊、什么什么各式各样、啊、这个中间都可能会有被截取的风险、啊、可以把它开起来。我看到有人在镜头里面拿起来检查一下，在 LINE 的隐私设定里面有 OK。 好，那 Gmail 大家很常在用啊，我只提醒几个定期检查有没有安全的活动，就是 Google 有时候会告诉你有没有，就是哎，好像 哪里有登录账号是你还是不是你，对不对？ OK。 好，然后再来就是 Gmail 如果叫你有一些安全提示要注意哈，还有寄信给别人的时候那个 email 的最实不要泄露出去、哦、不要泄露出去，这个是比较大家比较应该都比较熟悉的。好，来